美国农场E2商业地产最新上市项目，我们将推荐特价农场、特色农场、特大农场和低价农场。我们是美国本土专业团队商业地产经纪人，我们生活在农场里、岛屿上和湖岸边，带给您不一般的美式田园生活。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分享我的频道，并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疑问，我将在周末问答节目中详细解答您的提问。高级会员费在成交后可退回。所出售项目的详细信息和留学、移民信息将发布在付费会员专享的微信朋友圈。微信营山谈的全拼2008。不想付费的朋友请不要加此微信，非常抱歉，因时间有限，我们的商业地产经纪人团队、移民律师团队、美国教授团队仅为付费会员提供服务。欢迎付费加入会员俱乐部，普通年度会员费$138或888人民币，高级会员费每年$588或3888人民币。Zeller 付费邮箱 yingshanmanning@gmail.com， 咨询与付费微信营山谈的全拼2008。您付一份普通会员费，可同时加入6个会员俱乐部：美国农场俱乐部、美国E2签证和移民俱乐部、美国留学俱乐部、美国股市币市投资俱乐部、美国实习就业俱乐部，并定期组织参观活动。高级会员可无限量带亲友加入，1年内成交后可退回会员费。更多详细情况请查看视